头所等的台湾来看天气的状况。今仔日的气候是温暖舒适，也毋过明仔载阁要转变咯。这个东北季风加上锋面相顶的影响，风头面会来落这个局部低阵雨，温度嘛溜溜来落降。明仔载16度，后日15度，无排除这波会达到冷气团的等级。讲这个拜五暗到拜六的透早上冷，低温13度。明天、后天、周四周五呢，随着东北季风逐渐增强，锋面是比较偏北通过。预估在迎风面的北部跟东半部地区会有局部的短暂雨。2号、3号，也就是清明连假的前2天，会是这个礼拜天气最不稳定的2天。那除了东北季风持续的影响之外，还有华南雨区的东移，也造成了在各地其实都有降雨的一个几率。这个4月初2、初3、初4、初5是清明4天的连假，前2天较湿冷。4月初2透早上冷，上低温14度。到这个4月初4后礼拜1了后，随着冷空气减弱，水汽嘛减少，各地天气气温都会豆豆回转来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